看体育直播就上华人 TV。 冠军表现时刻由苏宁彩电独家冠名播出。随着主裁判的一声哨响，全场比赛正式开始。这里是 PP 体育为您带来的中超联赛第27轮，河南建业在主场面对北京中赫国安的比赛。哥的头球，刚才雷同龙的上抢来在中场把球破坏。先看这球来到罚球区，直接打门，随后再推，左里安克推，稍稍偏出。这个球左脚没能把这个球完全吃准不稳，但是刚才确实已经是引起了河南建业防线上的一个小小的骚动。对，几乎是面对门将的机会了，这一次是最好的一次。没错，这个球无眼其实出击真的是干扰到了比埃拉。比埃拉直接选择了打门，这个球打了一个近角，门将无眼注意力非常集中，防不出来。最后自己拿球向前，他就分到右边，奥古斯托，又选择传球，低平球给过来，比埃拉。还在往里领，哦，这球滑门而过。对河南建业来说的话，实际上刚才，对比埃拉的防守要经验一般，对，在打洋客这边多一些。哎，看这次分过来，卡兰加的打门，球没能压住啊。这边伊沃突然起速度之后的杀入禁区，然后把球分给卡兰加，卡兰加获得了一个非常好的机会，也有点势均力敌，不是势单力孤吧。是踉踉跄跄把这个球铲回给了门将霍权博，同时巴索哥这边出现了受伤的情况。那动作来说，岳阳这一下确实也是黄牌。其实刚才建业这个反击是不错的，但是路遥那一下如果最后那步不往出趟，直接传效果会更好。好球，看看这球进去了，打门打在了横梁上，巴索哥的射门。而郭轩博双拳把球打到罚球区外，镜头回来奥斯托，这次调成左脚的射门飞了。如果只靠目前的人员配置，很难真正往禁区里去打的，所以调成这一下是挺无奈的选择。有冯国义，哎，分到左边传的也不错，线路正合适，让巴索哥横敲，随后的打门，这个球呢还是受到防守圈的干扰，所以球速有点减慢。看看，助跑打门，这个球罚的质量还是不错的，而无眼的表现也很出色。奥斯托走路，也是好，内切，金泰妍脚跟一拉，最后选择了远射，整体配合的套路是出现，只能说踢得可以吧？对。这个球有线路没有传，看看韦世豪这次的射门打的质量还是非常高的，而今天这场比赛无眼的发挥真是非常不错。韦世豪下半场的三角远射终于命中球门范围了。说是之前一段时间我们还算比较熟悉的这样一个阶段，下半场有段时间真是怎么传怎么失误，现在至少超过十脚的传球很多。看看这个球又是无眼，漂亮的一次扑救，因为来球很突然啊。本场比赛高水平扑救应该至少四次了。没错。刚才其实何建业又有后卫拖在后边，如果塞过去还真是个单刀，把手和单挑，李大宝的内线最后的成功，头球抽进了。比赛进行到第76分钟，就是这样的一次反击，简单有效，二人配合，把手哥拿球之后摆脱了李大宝，然后送出传中。其实刚才一段时间国安的攻势非常盛的，但是呢，建业就是通过这种简单的反击。一次一次的尝试，这次把成功。对，若复盘的话，就是刚才朴成那下直塞被后卫解围之后，确实立刻到了前场，形成了一个巴索哥和卡兰加面对国安的三人后防线的情况。而且呢，传后点，推射，抽进了。这防守是怎么布置的？我们看一下。杜昌杰啊，这么关键的保级之战，这个球首先肯定不冤枉，后点根本就没有人管。韦世豪先跳出来了，但是他却没有去防杜昌杰。对，做得也不错。好了，随着主裁判的一声哨响，全场比赛结束了。那么
今天这场比赛最终荷兰队在主场2-0战胜了北京都各国安，拿到了保级路上非常非常关键的三分。看体育直播就上华人 TV。